亚斯卡内尔贝穆德斯对我国进行国事访问，用盛大军乐欢迎好友来访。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东南亚参加一连串峰会之后归国，马上见美国后院的兄弟古巴总统迪亚斯卡内。习近平指出，你是中共二十大后首位访华的拉美和加勒比国家元首，充分体现了中古两党两国的特殊友好关系。与习近平会谈期间，迪亚斯卡内特别提到要以中国为样板实现社会主义目标。去年迪亚斯卡内从90岁高龄的卡斯楚手中接下古共中央第一书记，当时新冠疫情正流行，而美国制裁更恶化古巴经济与民生问题，特别是国内第二大产业观光业，古巴一直在拓展美国之外的观光客，而中国正是古巴锁定的目标。The arrivals of Chinese tourists rapidly increased from 2015 to 2019, with over 50,000 visitors, turning China into the 13th major source of tourists to the island.中国赴古巴旅游人数过去每年都稳定成长约23%，没想到疫情爆发第一年，外国游客总数一系就骤降75%，而中国正是最大宗。现在古巴重开观光大门，只盼流失的中国客赶快回来。Para cómo va a traer turista?It's a challenge. I must meet in trying to bring Chinese tourists. I must diversify projects and products and provide cultural tourism, not only sand and beach.中国与古巴越走越近，也没忘巩固亚洲盟友。26号，朝中社报道，习近平致信领导人金正恩，称北京愿与北韩共同维护世界和平。对于北韩发狂似的乱射飞弹，想当然，只字未提。华语新闻，徐立山综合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华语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